嗨，大家好。所以马上就有人生气了。应该会吧。真的。哎，大家好，你的手机开一下。就是上怪别心的那个。对，怪别心啊。好，今天有妹在这里，我们又跟陪大家拉家比赛，拉什么比赛呢？庙会直播。好，我们先来一段舞蹈。左手锣，右手鼓，手拿着锣鼓来唱歌。别的一个我都不会唱，只会唱呢。嗯，好，今天要讲的是直播庙会，庙会直播。上线的朋友66666刘嘉瑞。好。那么首先呢，亮度，亮度你会感觉不舒服吗？哎 ，Allen 笑66666，你顺我顺，大家顺右。嗯。好，亮度是不是感觉不够？感觉？嗯，有一点暗。请回答是。好，那在这里加亮，来你们边学啦。好，这个点，这里有个，这个点哪里播哪里嘛哈，眉毛应该还有印象哈。好，小风格的。对，然后再来呢，我们要进入它的功能键，这里是做一些 connector， 这里做 connector， 可以做广角，哎，声音可以关了，声音可以关了。好，亮度呢，我们的习惯一般都会留在一啦，有时候我们大部分都留在一，一的亮度我会觉得，个人觉得呢，普遍比较舒服一点。好，眉毛动一下，好，眉毛动，看着对方，好，看着前面，好，动，眉毛动哪里呢？这个。里头就有内置摄影师，哦，一直在跟，而且跟得很击败啊，哈，眉毛多击败，他就会多击败，啊，你看这么击败的眉毛就没办法跟了，哈，这是大击败了，太击败了，你不要那么击败啊，跟这个跟不到了，然后太过分了，好，首先是人脸跟踪的一个功能哟，好 ，Boss 这边在讲解。Mimo Plus 呢，它的距离是这样子。妹妹，你拿着这个自己当导播，对不对？哈、嗯。好，大家好。现在呢，我们在巴萨特麦祖庙。哎呀，你看这个庙多漂亮了哈。那贴个自己。啊，我来今天呢要介绍大家这个巴萨特的历史窑。好，那再贴个。啊，后面呢是百年的巴萨特麦祖庙。OK， 这样子可以跳来跳去这样导、嗯。这叫导播，这现在这个动作叫 take。好，现在要做的是 run in。run in 就是这样子，这样子哈。好，来看哦，你要快就快，要慢就慢。好，润，啊，他就润进来了哈。大家好，今天你吃饱未？啊，我旁边的妹妹是，妹妹贵姓？姓吴。吴妹妹今年几岁？哦，不用讲。好，请问喜欢什么姿势？拍照的姿势。拍照姿势。嘿嘿嘿，好，不要想，好，来，妹妹动一下哈，好，动一下。好，左右动。左右动，你可以看，容易这样看。哦，有没有？他会跟你哦，他会跟你。好，再来就 run out 哈 ，run out 这样子，好 ，run out， 哦，就拉开来了。接下来有趣喽，叫做自动导播。自动导播看这边哦，按下去，选这里哈，然后选进去这里 auto pilot 点进去之后，它待会就自动导播了哈。眉毛最近在忙什么呢？在玩后置，玩后置哦，后置好哎，后置妙，后置呱呱叫哈、哦。那吴同学最近在忙什么呢？在忙怎么熟悉这一场。对，好嘞。那我们现在有两个方案的直播，一个就是 Cam 530在这边，这个大鸡鸡的直播，这个鸡鸡的直播呢，就是稍微大了些了哈、哦，但是呢，很适合室内跟摄影棚作业。那么再来就是要讲我们的 MEVO 的直播呢，在现在来讲呢，它依然是世界第二名啦。嗯，哎，世界第二名，很轻便。对，很轻便，世界第二。那至于第一呢，你问问看眉毛，那第一是谁呢？第一还是 MEVO 啊、哦，等于说他讲第二，没有人比他更厉害了。MEVO 他声音也很清楚哦。好、哦，那你不相信哈、哦？我拿个耳机呢，那你擦擦看哈、哦，你捅进去看看。之前不是要再接出来？对，现在他的耳机利用现在的技术，就是这个手机本身的修改本身就有很强大的收音麦克风了。
那么就可以很清楚的收到那个很漂亮的声音哟。那么这声音收进来之后呢，自然而然呢就可以不用带太多的累赘。好，我教你哈，你只要好，那我教你，你在外面直播的时候呢，你这个就插进去。当麦，那么这里的声音呢就会很厉害哈，而且监听也在这里面，也在监听的。好，监听有了，收音麦克风也有了。好，我抬开大声一点。好，现在变大声了哈。好，再大声一点。好，现在声音变得更大更猛了哈。我监听，我讲话我同步。麦克风在这边 ，Mivo， 大小声呢？透过这里控制。请问？不方便没有关系哈。那我们就把它拉掉之后呢？没声音吗？确定。好，我看一下哈，有了哈。因为刚刚我们在捅它，你捅它的时候，它总是会慢一点点反应。那捅好了之后呢，它就叫了哈，大概是这个意思。好，那现在呢，这么多的功能呢？我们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哈，它的自动分镜方法，看一下哦，这边自动分镜，好，点进去这里哈，好 ，OK 啦，多牛逼呢，各位，这样牛逼啦。你可以自动的，也有时候就是说，你的正头庙会现场还有那个跳跳。你就让他自己弄，因为他都会把人的脸辨识成这个样子。啊，那我再把这个结果分传给你们看。啊，对，那你如果说不喜欢某个角度呢，你就也转过去，双支三脚架，他那边很多，哦，你就去转到你要的方向。现在这是自动 autopilot 的。好，另外一个问题是，麦克风改成现场。不要这样子插，不要插来插，不要热拔插。记得哈，这有个监听要关掉啊。你不戴耳机的话，你就要关掉，不然它会那个。好，接下来你听我讲哈。假设我们现在的这个位置呢，是收主持人的声音，对不对？可是我的 Mivo 在前面30公尺的地方左右，我又想收那边的声音怎么办？按这里看一下。好，接下来声音就跳到那边去了。就是说，你把它摆在正头里面，它就收正头里面的声音了，这里就会没声音，这里就不收音了，你就不会，你讲话它就听不到。那你要讲话的时候哈，插鼻混哈，过来。啊，现在呢就是手给这边的主持人的声音了，所以摄影师、导播、主持人一个人就给他弄完了。那摄影师是叫加，是浮灯的、啊。浮灯哈，摄影师剩下浮灯了，倒也不会那么悲惨了。摄影师去做一个更重要的工作，啊，就是控画面，花絮啊，补花絮，补一些其他角度。那其实现在是这样子啊。摄影师现在就在空拍了啦，你直播你的，摄影师去做其他的工作，就可以同步做很多的事情。还有一个很重要的，
你一定会问啊，这些拍完的东西回来要做精华怎么办呢？它可以录在里面，所以它是装记忆卡。对，它记忆卡做在里面，它直接可以录的哈。录完之后，你就可以回来做一些后制的工作。那当然啦，有时候咱们在做一些画面的时候呢，还可以做一些色泽上的改变，滤镜啊，滤镜。它不会很容易热、啊。它会不会容易热呢？前一阵子是的，好，前一阵子是这个挺热的哈。那现在呢，比较没那么热了哈，没那么热。现在这一代呢，就是有改过了哈，比较正常。不用帮你换了，然后变成有滤镜的。Mevo 有直拍选项吗？哦，抱歉哦，要只有怪机师这边的插件，要怪机师这边的插件来做直拍。但是呢，因为我们对于直播的观念是这样哈。还是留于一个传统啦，因为直的这样的做法我们比较不能接受，所以我们还是直播横向。那至于要求要做成直播的呢，我们目前是不提供这项服务哈，还请见谅哈，我们目前没有提供这项服务。虽然可以做到，因为之前我们就是这样播，我们之前直播呢还可以上字幕、上 logo、上东上西、字幕画面，好都可以做到，只是目前没有提供这项服务。所以目前像上 logo 的部分，这个还是没有开放。这台上 logo 很简单哈，首先呢，你把 logo 呢先用 printer 印好，然后粘在额头这边。哦，就上 logo 了，好不好？那如果说刺上去也可以的，也可以，也可以，这不反对的哈。那你撒狗血，甚至于就是说，摄影师反正现在就是没事做了嘛，在那边举 logo 也不错啊，这也是个方法哈。然后问一下，还问，它很容易挡吗？现在不会，第一代确实。可是你现在不会，还是几率会挡？那如果100次以内会？还是实施以内。这一点目前来说，测了昨天测播4个钟头了，然后脸书断掉，再测播4个钟头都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听我讲，电的东西没有100%，难免会，没有几率已经降了。对对，跟之前比是好太多了。我跟你讲，之前呢冬天很好用了。之前冬天非常好用，那么他到了夏天之后呢，他母亲就晒太了，就他妈的晒太了。他晒太是怎么样呢？太阳下很容易就是过热，播一个多钟头他就晒太了，大致上是这个样的情况。好，再讲解一下哈，当我们呢在播的时候呢，需要做一些配乐或者掌声的时候怎么办呢？麻烦哈，它有内建吗？哦，很简单，想不想学呢？刷播六，六，人家说我像陈升，你像陈升哦，我们来看一下陈升哈。我可以这样。那听到歌声，我的心情就快活。你像陈升哦，我们看一下陈升。来了，来了！欢迎陈升来到现场。笑，来了！声音也蛮像的，上次没有没有呢。来首陈升，快点。不会唱了，不会唱，害羞了，你紧张。我们是幕后的。好，记得哈，我刚我要教什么东西？你要教鼓掌啊？鼓掌啊，就是那个好，麻烦手机拿另外一支。要自己鼓掌？不是，手机拿另外一支下载直播小助手音效大师。里头有哭声、笑声、疯狂声，掌声放在旁边。我跟你讲，效果非常的好，而且很有用，很有用，效果非常好。好，教大家做音效不花钱的方法。Andy Lee， 你好。OK 咯，再来呢，我们要再讲解的是它里头的四颗镜头。刷不了。好，四颗镜头分别是来看一下哈。四颗镜头这里按下去哈，那么总共会有四个镜头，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要有四个镜头哈。首先呢，我们把它做成一个叫做最 close 的一个画面，多 close 呢？好，这么 close， 大家注意看，这个边边跟这个边边，好，记好它哈。那么这叫 flat， 好，比较窄的一个角度。那紧接着我们要做的啊，我们不要用 autopilot， 这样子很容易让大家误导。好，再来。OK 了，季荣昌你好，Hello 你好，好，现在呢，
准备做下个动作，来，你插进去，我要听声音。我这个的好。来，哦。紧接着第二个画面，第二个画面，好看哦。这里按下去，那么这有一个 view angle 哈，好，它总共有，哇，现在有五个镜头了，它有五个镜头。我们现在用最夸张的 fish eye， 你敢看哈？我现在距离它是不是一米？可是呢，我手展开哦，我在一米的距离跟这个镜头的感觉。也就是说，一米的距离哈，我们在厕所。如果我们在厕所，小小的空间，你用手机要拍整个人是办不到的。可是它有这个鱼眼，我估计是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个人哦。有啦，很厉害。在狭小的空间也是。对。高举也是一样的画面。对对对，也就是说。你今天你这样抓着对不对？你可以把人半身拍在里面之外，右面还有很大一块是现场正头的画面，嗯，这就不一样了，好不好？好，再来我们要学的是 image stabilize， 就是防守阵哦，哈。好，再来广角，广角的意思就是没有变形啦，比较没有变形，但是还是有哈。定义上来讲，广角是不能变形的，但是它的弧性还是存在。再来 normal， 好，现在是 normal， 好，再来 narrow， 哦，再来 flat， 好，为什么要用这个位置呢？一米在用这个位置，尽量的情况是这样子，就是说它不变形，还有四个人在短距离之内，三个人在短距离之内的距离做座谈的时候。这样子就会很方便，而且画质最好。好，你如果说用鱼眼再去做放大的时候，人的脸没有那么漂亮。记得它的画质很简单，就是越靠近你的拍摄的人，然后去特写的时候呢，画面才会漂漂。好，大概是这样的。好，陈生，哎，陈生，我等不及陈生。啊，丁华，啊，来。自动呢，把你构图了、哦，太神奇了。所以呢 ，BOSS 常讲，它是世界上第二名的直播机，好吗？第二名的直播机，它只要一只手机跟一个卡妹啦，两个搞定了，就不用带 notebook。那秀 gay 呢？哈哈，他很可怜，眉毛当时呢，因为杜浪 Apple， 他又坚持要用安卓，结果他就不能用这套设备。那现在安卓呢？跟这个 Apple 呢，这两家的手机呢，都可以搭配 Mibo Plus 进行直播的哈，直播的不要丢好。而且它的软体变很强，变得很强，对。很强的，以前它刚开始口碑不好，那个官网的脸书你知道，评论被人家拿掉了，你被他干翻了。那现在这一次算是血耻哈，因为交的数量出去之后呢。有很多的回馈回来，那么我们这次开始就很认真的开始又再开始玩它了啊，因为前一阵子有一些客服客诉的问题呢不好处理，当然呢、啊、我们还是尽心尽力把它处理完毕，因为毕竟我不是制造商，我只是个啊整合的哈、啊，做一个整合的，可同时送几个平台呢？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如果自己本身用一只手给的时候呢？它只能够做单平台的输出，但是你如果搭配了一个软体叫做 Live Streaming Studio， 顺便给妹妹看 Live Streaming Studio， 装上去之后呢，装了软体之后，你就可以同时最高纪录我们播过五个平台，播五个平台什么概念呢？记得你的频宽就要乘以五。假设你一个平台是三 mega， 你就要拥有十五 mega 的频宽来运作，才有办法到五个平台上去做直播。需要看那个软体吗？
操作软体需要看吗？要看的刷波六，我们把它开起来，弄给你看看哦。有那个吗？其实会变成说，我们会进行调整后，现在是手机的讯号在进行急波，手机的软体进行急波。好，紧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好，接着呢，各位，我们讲解一下哈。吴嘉祥你好啊、哦！大家看到这里面这里头的画面呢，这个分别是啊、哦，这是5301，好。那么我们可以自由定义我们要的画面。现在这里是 Mevo。那 Mevo 长这样子，热闹，哦，大概是这样子感觉。再来，这是340的画面。那你需要上 logo 上记录呢，哈，各位朋友哈，都可以办到。你要上 logo 上字幕都可以，还有你要播那个 VCR， 就是前面的录影回顾哈，用这套软体呢。你可以把刚刚正图的精彩画面做回顾，啊、哦，做回顾。是要把档案拉出来就可以剪片。没错没错。那你如果有这套软体之后呢，又不一样了哈、哦。它的那个 record 在这边按下去就录影了。再来呢，跟大家报告哈、哦，你的 Mevo， 假设你有十颗 Mevo， 假设你有十颗 Mevo。但因为你部分来讲，如果你没有什么机，或者说我没有专辑，假设你有10颗这个 Mevo， 就可以进到这个系统里面，十颗。一起。嗯。很强大。那。很浅啊。你如果说有25台摄影机，各位各位观众，你有15台摄影机，你有15个 USB port。你就可以在这边出现25架十支 Mevo 跟15架摄影机，那根本就是一个转播车的感觉了。再来，你的手机有，拿着稳定器直接也可以进到这里来，当做其中一路画面。还有更可怕的，刷波六告诉你，跟你讲更可怕的啊，不用刷了啦，只要跟他同一个 WiFi 的 Notebook， 他的镜头都可以拿来用。也就是说，我办公室跟我同网的 notebook， 他在挖鼻屎，我都可以看到，很扯。40G 的概念，40G 的概念，没有啦，15加10啦，15加10，15加10。那可以随时监控一下。哎，我可没这么说哟，导播 4 in 1呢？是，导播 4 in 1的概念哦。对，那你要再关机之前。就是你讲那么多它的优点，有没有缺点？它的缺点有太贵了。3万多。哎，不俗的。那是这样讲，就是说，你买这个东西有分成两个方案，一个就是去代购网，去那个官网去买，它的价钱之外，还有一个税金很贵，还有一个运费很贵，加一加其实跟我们买差不多。哦，那么因为大家不知道，就是说以为去官网买比较便宜，事实上你跟官网之间没有办法技术沟通，好，你没有办法跟他技术沟通，因为你不是专业的，你在讲什么？你在讲国语，你纵使你懂英语，可是专业术语你也不见得懂，你也没办法跟他沟通。有问题的时候，很多公家机关最后还是回来找我们帮忙。非常多哦，不是一个两个，因为他们认为去官网买，他们可以应付得来，其实应付不了。那我们的人呢，也不是白赚你的钱，哦，我们研究这些东西，你有任何问题的时候，譬如说你下面的 boost 坏掉了，我们这边会提供给你，跟你会有售后服务。
对，会有售后服务。那如果跟官网你的机器坏掉，我给你保证45天以上，还没有在45天以内回来的。哎，所以我们不是公司或我们不是代理，我们纯粹就是说，对于这样的一个产品呢，有一个使用上的经验值哈，觉得很不错用，所以跟大家分享。还有就是，顺便就是糊糊口啦哦，大家都是糊糊口这样子。有人在问那个这个软体可以具备吗？这软体哈，听我讲，只要电视台能做到的，这套软体全部都做得到，具备 OK 的。一个 ME， 两个 ME， 三个 ME，N 个 ME， 我告诉你，它可以 N 个 ME 哦，它可以 N 个 ME 啦。那么这么多的功能呢，电视台它能做它都能做。再来 low VCR 哈、哦、low VCR 那是最基本的啦， low VCR 那是它最基本的。好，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手持 image stabilize 的一个测试。好，看这边 image stabilize 绿幕绝对 OK 的。字太小。你在哪里？啊，这是倍率啊，它的那润的倍率可以做到多少？再来，我要做 image stabilize。它的位置呢有跟动，之前的位置比较很清楚，知道 image stabilize 在哪里。现在它又换位置了。那锐利度、contrast、bright 都可以进行调控。啊，在这边，它这个 EIS off 这边开下去就行了。那因为你要在直播前先开，还有一点就是说，它一旦开了，这个叫做手防手震，效果非常的好，但是呢就不能够 take 了。它一旦开了防手震就不能 take 了，这时候你就要把 MG Lite 拿出来装上去，那么你就可以 take 又可以稳定。啊，它装 MG， 它在 MG Lite 上有个好处。行动电源放上去，再上去，这个再上去就可以供电，长时间播，播到行动电源没了的时候再换行动电源，不间断。但是你要知道，脸书4个钟头会把你断掉。嗯，你有试过？没有，大概4个钟头会断掉。没有办法那么久、啊。要讲到4点钟吼，迄是嘴甲全破，讲到唔知道要讲啥，讲到要亡心啊吼，讲到唔知道人啊。一般1点钟就强要崩伊啊，2点钟就无聊啊，3点钟就起笑啊，4点钟就亡心啊。好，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好，没有问题的时候呢，我再讲一个东西，叫做无线麦克风。那无线麦克风呢，我们有几个方案告诉大家，就是说如何呢注意现场的声音哈。那现场的声音呢其实蛮吵杂的，因为修改的关系。那么我们现在接着呢配合这个麦克风还没交动好，接下来呢就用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好，收音的方式我们要让它弄到绝对清晰，拉条线其实还好啦，因为你这个手机本来就是要跟着你的。这一支是阵头专用，可是有一个缺点，它的那个现场的声音会收得很干净。 Hello 你好，那很干净呢。好，我现在弄个现在回咪咪，现在先回咪咪，因为我这个啊，好，没声音，好，现在声音来了，饱啦，刚刚才讲过，不要乱插，不要，好了。我们不要这样测，我们下次注意就是说，一旦要做这些麦克风的测试的时候呢，先决定好，然后再来进行你的这个处理。
那你如果要用这个所谓的这个麦克风又要插来插去，你前面又要再加个混音器哈，才不至于造成这样热巴插，造成大家很不舒服的感觉。因为这个插下去就干干一丢啊，屁屁一丢这样子，挺不好的哈，挺不好的。好，那么所有的问题在这边跟大家分享完毕，有任何的问题请告诉我们，如果没有问题，我们准备下车。各位来宾，到台北的班机已即将抵达，请记得随身的行李，祝您旅途愉快。好，最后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然后做一个 ending。GH5 呢，有一些就是说，大家的误解哈，其实你一定要来体验。最近卖出去的 GH5 呢，这台松下相机 6K 的画质超高的哈，很多朋友都到现场来玩了之后呢，原本他要去索尼家的哈，都乖乖的回到了松下的怀抱，这个是不争的事实，所以不用太过于这个。相信那个网络上的说法，一定要亲身体验哦。他问得很好，软体是否含主机呢？我告诉各位哈，基本的软体呢本身就含主机。可是，软体含主机，不，主机含软体啦哈。拍摄，你买了主机之后呢，你只要到那个用手机呢去下载这个 APP 哈，大概就是。大概三万多块，它这个是两万多，这一颗是两万多，那么它下面还有一个电池座，那个是十小时插网路线的，大概一万多。那么 App 的软体下载是免费的，你就可以进行刚刚这些动作 take 哦，人脸跟踪 run out， 这些它都做得到。如果没有加电池座，两个钟头用行动电源播。也够了，也够，对，也够。但是因为是这个是一整套，现在都是一个 set， 因为会拆开买会没办法运作，我满屋子都电池，我说是被单个 hold 掉。没有，但是你有一个方面就是下次留在说要加购干嘛？对，加购没好啦，所以呢大概是这样子。那么现场直播软体呢，三万多块钱哈，也不是很贵。那是问电脑那个了哈，好的，现在的软体叫做 Live Streaming Studio， 它现在是五版本五，然后呢大概是三万多，含教学技术指导。你如果单纯只要买回去，甚至自己想办法会比较便宜哦。好，我们就用代购的角度帮您做处理。那你如果任何的咨询，请自己想办法。它就分为教学服务版，另外一个是代购版，它有两个版本。那这两个版本呢，就是帮你负责，就是，反正就是这样啊，就是贵的有服务，便宜的没服务就对了。有问题就回来找你就对了。对对对，你不要，你买便宜的，你回来找我们是翻脸不认人的，啊，因为那个是这样的，买便宜的是另外一种朋友，他已经买一套了，他已经接受过第一套的整个训练，因为最高纪录有回来七次的。那，我们的人薪水都还其实不低，我蛮有玩，我们薪水不低，那我就帮你服务，我也要活下去。那么因为里头技术整合的东西蛮多的，那么包括硬体整合、收音整合、光线整合、无微博的整合。好，那这个时候呢就要注意一点了，第二套就不要再买贵的啦，因为会了嘛，会了第二套就买那个就是纯软体不要服务的。好，正常的买法是这样子。那我们设定的规则也很公平，就是说给这个消费者哈有弹性，我今天买了一套了，我享受到服务了，我第二套不需要服务，自然就要回馈给人家，所以它的方向是这个样子。其实不贵啦，谢谢。我告诉你哈，潘成定一定是内行的，因为一个导播机随便就是几十万上百万的啊，那么这套软体三万多配合软体，就一个导播机下下叫的就出现了，好不好？太猛了，太厉害了。刚刚可以试25G是哪台哈？25G 的那一台呢？是那个一个哈位，它是一个很多个 USB port 的截取装置。那么你就把那个摄影机都捅进去，捅进去之后，它就整合到你的 notebook 去做 switch。好，是这个样子，是这个意思，是这个明白，是这个感觉。好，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好，潘成定，谢谢你哦。BOSS 有承载承重2公斤的三轴稳定器吗？
哦，现在强烈推荐 Cran 2。Cran 2呢，针对现在的稳定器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热门。一个月要追加三次的量才够应付市场的需要。Cran 2呢，拥有 Canon 的对焦跟焦、Sony 的对焦跟焦、松下的对焦跟焦，现在的 Cran 2全部可以针对所有的摄影相机。现在的 Cran 2听好啊，可以针对所有的相机进行跟焦作业，没有问题。好，宣布是这样子，所有的都可以哟。好 ，Sony 的3000快要120万了啊！内行的，哎 ，Sony 的3000是两个 ME 的嘛？我记得是两 ME 的，还是2.5 ME， 我忘记了。Sony 的那个 Switch 3000的2.5 ME 的。那么我会觉得这些 Switch 哈，跟广播电视运用跟业务运用，这叫业务运用。那刚刚内行的是悠悠，他知道那些 Switch 120万，哎，当买几架就好钱的哈，所以这就是这个现实了哈。啊，谢谢漂亮的口天舞口小姐，口小姐，哎，啊，我们谢谢陈生、东城尔先生，啊，没有别的问题啊，啊，其实在蛮上相的。够追够追啊哈！没有，就方便性啊。可是我想要问，我说你蛮上相的、啊。那个什么，那个稳定器的话，其实另外加购是吗？不用，它有。我知道，没有。我的意思是说，其实它在平路走的时候，还需要装稳定器。在平路走的时候呢？不到跑跟跳的状态下，其实它是平路。它如果不要用防守阵的话，你用稳定器是漂亮的。如果你手持这个，就用开防守阵的话，会好，就会很漂亮。但是你不能录音，不能录音录到，就变成手机了。可是所以，哎、啊，可我的意思是，开防守阵的话，可以到跑的地步。到跑的我可以啦，人可以跑，因为要45度。不是，是有技术。啊、哦，对啊，45度。听我讲哈。Boss 不用拿稳定器一样能够拍出很稳的画面，那是因为我们30年来知道那个美角。但是你没有受过训练，你怎么走怎么颠怎么晃，纵使它里头内置的稳定器，那个叫做电子稳定器 ，electronic image stabilizer。那么不像 gimbal 那种三种稳定，它马达是做修整的。好，那电子稳定器是指我一个很大的画面，它就是你不管怎么动。它就是帮你一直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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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边边会跑掉，会修掉。好，这个是这个道理，这个明白。周英你好，哎，悠悠你要来之前哈，麻烦您就是要报上名哈，因为咱们这里呢很多同业呢来这边呢干嘛呢？来这边不是取经哦，他是来偷师，所以我们被偷师的很严重啊。很希望欢迎交流了哈，我们欢迎交流。那当然就是说，最好就是说，共生共荣共扶持啊哈，不要这样互相竞争，来这边偷师，这样我们就很累了啊。公家生求，悠悠应该是电视台的朋友了，啊，悠悠 TV 啊，就把那会议会过来，悠悠 TV 应该不是，应该不是，好了，哦，差不多啊哈，我今把落线啊，任何的问题呢？有关于 MIMO 的东西可以到现场来，我们有整体的规划，整体的这个完成你要的工作。总之啦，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一日之所需，百公司为备。我们呢花了那么多的精神，投资了那么多的器材，没吗？你信不信全世界有店家这么多稳定器？没有，几乎不可能，因为那个都是浅钱。还有你要懂那么多稳定器，其实会爆肝，还会自己做。哎呀，哦，这就拍啊啊！你那也供出来了啊？我也不想啊。对，我们家以前稳定器是自己生产的哈、哦、啊，所以说我们这边哦，非凡的哎，非凡的你好，我常常看你们的那个财经节目哦，看了都赚钱哈、哦，听他们的那个分析啊，老师呢都很有口碑的。好，哇，怎么要下线人变多？这下怎么好？有优惠吗？啊，有优惠吗？没有，因为我是问你最重要的问题啊。啊，现在是用手机的讯号有点弱了哈，有点弱了。马上弱号。哎，好假哦。哎，奇怪，那个呢？那不是优惠，只要送东西吧？这什么那个啊？优惠什么那个？哇，我刚搞个啊。没有优惠也要送东西，要送东西。哎呀，哎 ，leg 啊，现在 leg 了啊 ，leg 了，
打到骨折。我这个月还打得不够吗？木伦，我这个月打得不够吗？我这他妈打断手脚，我告诉你，这个月超扯的，因为五穷六绝七上吊，这个月大家缴税，所以呢，就不得不跟大家尽量分享了哈。那么，包括就是啊，那个优惠了哈，真的是优到骨折了，真的优到骨折了。碍眼，我没有碍眼，我在那个啊，刚刚没有回答你的问题。好了，让我们这个口天舞口小姐下线，还有我们的陈生下线，陈生要去赶下一场了。好，拜拜。好，下线记得要拉哦。好，有一个朋友呢，他没有拉。他就只讲下线，他没有拉完成，还一直播着播着，那么臭还臭干辣椒漏点挖鼻屎什么都来了啊！那现在就是发生了哈，我们没有把它关掉。木伦拜拜，易大涵拜拜，谢谢拜拜。Yes.